人皆有秘密，你无需探寻。戴某明白了。他们短时间内搜寻不到这边，你们赶快撤退吧。恩公，可否让我看看您的庐山真面目？2次救命之恩，戴某必有报答。未来，无论恩公有何所求，只要不违背道义，戴某定然遵从。好，记住你今日所言。至于我的相貌，不必再看。恩公，不如随我一起去军营，以您的实力。他到底是谁呢？西疆防御被破，这个惊人噩耗已经传遍整个大陆。白虎公爵残部消息不明，高度疑似陷落。皇室成员心情沉重。99公主宣布将带兵亲征，夺回明斗山脉，给摇摇欲坠的军心注入一剂强心剂。我们相信公主一定能带来胜利。带来最新消息，斗灵帝国与天魂帝国派来援军，士气再次大涨。我们有希望了。我军撤退还算顺利，我远远地看见了白虎公爵的旗帜，他应该没事。唐东，辛苦了，我马上向上级汇报，一定给你记上一功。你好好休息。是。同时开启12扇亡灵之门，实在太消耗魂力了。我魂力恢复的速度在急速提升。这是？我们植物系魂兽因天地原力而生，也可吸收天地原力为己所用。谢了，八角。这次行动又收获了一枚日月神针，我还真是与这位星空斗罗的作品有着不解之缘。不过，想要真正发挥日月神针的威能，还得达到9环封号斗罗级别。唐东，听说你回来了。战损下来了，西北集团军战死高达7万人，伤者2万人，1万人失踪。也就是说，日月帝国昨夜的突袭损失了我们10万兵力。白虎公爵如何应对？还能怎样？我父亲回来驻扎在天明城，向帝都求援，向2大帝国求援。99公主亲临前线，但边疆的侦察被封死，日月帝国的情报半点没透露出来。可恶，我真是太弱了。大事面前帮不上父亲的忙，只能在这里无能跳脚。封锁侦察？不对，肯定有鬼，我去看一下。我跟你一起去，我保证不拖后腿。可以，你要为我保密，不能告诉许云和你父亲。这么认真，你不是我父亲派来的吗？怎么连他都不能说？答应我。好好，我向天发誓不说。我给你看一些东西。东哥，你这么帅，不对，你是谁？坐下。我的名字是霍雨浩，唐东非我真名，化自我恋人之名。墨银液加上水，这是滴血认亲时才用的材料。你要干什么？轮到你了。别开玩笑了。怎么可能？我们真的有血缘关系？我比你早出生1年，是你的哥哥。我母亲的名字是霍云儿，或许你对她还有印象。小时候，
我也生活在白虎公爵府，你母亲对我妈妈非常照顾，我妈妈很感激，直到她去世前还念念不忘。云隐，原来你是他的儿子，这说得通了。妈妈因为公爵夫人的迫害去世，白虎公爵府欠我的一切，我会亲手讨回，但不包括你们母子。你母亲对我们有恩无怨。你回来是要对付父亲？等国难结束后，有了足够实力，我会重返白虎公爵府，将一切清算。哥，但我不会帮你对付父亲的。这个我知道，没必要。我告诉你，我们真正的关系，就是希望你绝对信任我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让你在最短时间内变得强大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立刻出发。现在，哥，我去找2匹马。不用。那我们怎么去？好冷，哥，你什么水平？会飞？区区魂圣，你真的只比我大1岁吗？我才3环。没办法，我是怪物。这是日月帝国研发的8级超高空探测魂导器，距地面3000米高，封号斗罗都难以发现，几乎代表了日月帝国的尖端科技。我们赶紧通知军部，让他们打下来。不急，精神干扰。哥，你说这玩意儿干嘛？当然是做研究。对了，刚才你不是觉得冷吗？我帮你热热身如何？好啊。要害死我吗？这一点也不好玩。你看你身上毛发，你武魂中的精神和白虎属性正在融合，等你完全转变为血虎，就是进化完成的那天。你真是我亲哥吗？下次能提前说声再跑吗？那就没刺激效果了。防守这么严密，这片阵地上究竟有多少魂导师团？不，日月帝国在阵地上布置了大量的防御魂导器，魂师和士兵的数量却极少。他们雷霆一战抢占明斗山脉，怎么会不派兵力驻扎在这里？就不怕我军援兵赶到后发动反击吗？所以他们才要完全封锁我们的侦察，这是攻城计，以声势浩大、兵力雄厚的假象震慑全大陆，引来各路援兵。其目的却不在于跟我军殊死一战。洛离，你必须马上赶往天明城，向公主和元帅汇报一个重要消息。哥，你快去！日月帝国玩了一场大阴谋，我们所有人都上当了。日月帝国居然出现了一个如此厉害的人物，他会是谁？帝号战神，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，威震乾坤。元帅，白虎公爵从我手中逃脱，请您责罚。叶大师不必自责，到目前为止，情况尚未脱离我的掌控。那我们还要继续等吗？不必了，
大批援军已经进入星罗范围，时机已到。明天清晨就出发。这次我们要一鼓作气，攻下目标。布下此计的人简直智谋卓绝，以空城计蒙骗全大陆，却是为了声东击西。元帅，我们的目标难道不是星罗城？不错。我们真正的目标是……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日月帝国真正的目标是天魂帝国。帝后战神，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，威震青根。报告，唐东觐见。快让他进来！唐东，大半夜你去哪里了？白虎公爵制定策略，准备反攻明斗山脉了，马上发动。若离那小子消息还算送得及时，看来白虎公爵的应对是以攻代守。明斗山脉守卫寥寥，正是收回的时机，也可牵制日月帝国，使其不敢对天魂帝国全面用兵。你负责侦察战场，现在立马出发，还能追上先头哨兵。是。必须派遣魂圣以上的军官强者，对明斗山脉进行试探性攻击，消耗日月帝国防御，再一举建功。公主殿下，此举不妥，只需让他们摧毁空中封锁，探明日月大军的动向，再行计议。不能再拖了，一旦天魂沦陷，对于星罗帝国来说是何等危机，后果我们可以承担吗？传我命令，星罗所属精锐军团出战，务必拿下明斗山脉。殿下，魂圣们进行了几轮试探性攻击，消耗了不少日月的奶瓶储量，良机已到。很好。果然，日月根本没有大军进入星罗境内，只是派兵在明斗山脉据守，牵制星罗主要军力。星罗所属，全力进攻！不惜代价拿下明斗山脉！不惜代价拿下明斗山脉！第五魂技，青狼魂技，第五魂技，紫焰冰风，第六魂技。流焰天杀诀！日月的奶瓶储量耗尽，魂岛阵地坚持不住了，星罗占据绝对优势。
第6魂技，烈风风翼斩。第5魂技，龙皇坠灭。武魂融合技。双强炎破！冲啊！他们已经是强弩之末了！目前攻下明斗山脉防线不成问题，日月元帅得知后也会勒马回传支援本部，天魂帝国之为力竭。总觉得哪里不对，隐隐有一丝不祥的预感。不能再靠近了。目标就在眼前，攻上出发！三圣狼猿魂骨技能，瞬移。魂圣军团就此湮灭，绝对压制性的毁灭气息，再慢半秒，你的精神空间也会泯灭。败了，这是目前为止我离死亡最近的一次。那道惨白光芒扫过时，如果不是命运之力赋予的灵感以及我自身的果决，我立刻就会身陨于此。主峰上的那股力量究竟是什么？刘浩，你可知日月帝国最强魂导师的名号？莫非是传说中的10级魂导师？无限接近，真正的10级魂导师理应被称为神奇。他老人家的壮举是历经32年制作了一件日月最强魂导器，也是斗罗大陆最为强大的魂导器——死神。什么样的魂导器竟能被称为死神？如果有一天你亲眼见到的瞬间，就会明白，死神一出，日月无光。老师真希望你永远不要遇到，也不要碰到这位面相。他本人的称号也是死神。这次打击后，明斗山脉恐怕会变成星罗不可逾越的天堑鸿沟。天魂那边呢？我不能再继续当星罗帝国的小兵了，必须立即回学院报信，由海神阁定夺。今日之败，在我一人，是我刚愎自用，以错误的战术导致我军损失惨重。我会向陛下自请处分，不会让他降罪于诸位。公主不必如此，此次大败绝不是您一人之责任。身为元帅，
末将默认并赞同了您的战术，便要负起主要责任。当务之急是侦查清楚那道白光的相应情报，否则下次战场遭遇，我们依旧会重蹈覆辙。公爵大人，请起。那道白光的线索，我认为一人有可能接触到。是谁？犬子戴洛黎。元帅，你这次送来的消息非常重要，你是如何得知的？你背后是谁在指点你？就我自己想出来的。说，不说，以奸细论处。小弟这次难得立了大功，父亲您就……你叫我什么？军营之中没有父子，只有将军与士兵。是，元帅。元帅，告诉我这一消息的人，对我们只有善意，他的判断也很准确。洛黎，你不用告诉我他的姓名。接下来我问你几个问题，你只需点头或摇头就好。这是不是不违背你和他的约定？他的武魂是不是精神属性？他的身高1.9米左右，身材匀称。这形容让我想起一个人。我明白了，他曾经2次救过我的性命，又神秘莫测。如果是他的话，没有问题。他2次救过您。说来话长，第1次是在等久了吧，小南？你迟到了，快上车吧，不然赶不上史莱克城的拍卖会了。当年海神原定情之处，就在此地。冬儿，你去了哪里？我好思念你。你不是梦到自己输了吧？
么？你是谁？是我，冬儿。我不认识你。对了，冬儿，伯父说你失忆了，你是不记得我了吗？什么冬儿？你认错人了。我是霍雨浩。我不是什么冬儿，记住了，本姑娘叫唐舞桐。你又不会太伯曾告诉过我，冬儿被他父亲治好了，只是失去了一切记忆。于浩，你回来的正好。本体宗信使来报，天魂帝国遭遇日月侵略，毒老怪遭圣灵教邪魂师偷袭围攻，力战不敌，导致天魂连丢了好几个城市。我所要禀报的情报正是关于此事。必须马上召开海神阁会议。日月竟是声东击西，实际目标是天魂帝国，难怪星罗天魂两国同时大败。现在不宜插手战争，而应该加快发展自己，尽可能多获得前线消息，再做定夺。我赞同，继续加大对传灵塔、魂导系和唐门的投入。我们史莱克自己的魂导师军团也该成立了，加强史莱克城防军训练，从各地紧急召回内院毕业生，统一装配魂导器，随时做好支援前线的准备。贝贝，如果参战，你们唐门有多少配套魂导器的储量？能全副武装500名魂导师，其中包括全地形自走炮台、人形魂导器、后勤补给、探测魂导器等。很好，就叫唐门魂导师团吧，以唐门为名。谢谢玄老。在魂地里挑选魂师，内院和城防军的人员随你们召集。灵儿、多多、少哲，你们配合他们去办。于浩，你还要回到前线去，你是学院培养出的唯一一名极限单兵，论侦察能力，没人能和你相比。是，万事小心。死神射线的威力，估计是我挨上一下也会重创。有机会，你将死神魂导器的秘密探知，否则，未来三国不知道要用多少生命填补。徐三石、江楠楠、唐舞桐3人也跟你同去。唐门中，你再另选3人同往。你们用普通士兵的身份也不合适。学院出具一份文件，介绍你们去见白虎公爵，配合他行动。唐舞桐，他是预备史莱克监察团，你和30楠楠就是他这次考核的考官，他也是一位故人。会后你去见见他。好。回去吧，好好将他再次介绍给伙伴。